朋友们好，今天呢，我要开始做这个车的地板。关于这个地板呢，我已经进行了一番研究，所以现在呢，方案已经确定。现在我来介绍一下这个方案：一个方，保温板、胶合板。通过这个螺丝把这个方固定在车地板上。我已经拿了一根这个木头，这个木头拿完以后呢，经过对比呢，这个尺寸是合适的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呢把这个距呢已经设定好了，设定在这里头，比1/60英寸稍微多一点点。然后呢，我现在就开始拉，我已经拉了几根，这个木头是最后一根木头。打下去，这个孔肯定是把这个会把它。我呢，把它用于夹这个裁纸刀，这个是一个裁纸刀，然后呢，把它夹在里边，给它固定好以后呢，固定在桌子的这个位置上，能看到吧？桌子这个位置上，我固定完了之后呢，用它来切我的保温板。我希望这个刀呢能帮我把它切开。有了这样一个装置以后呢，我通过我这个引导尺，这旁边的引导尺呢，我就可以要切多宽的切多宽的。我们看一看它会不会好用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请在评论区里给我留言，告诉我，如果你有什么更好的办法，也希望你跟我分享。这是拿的第2张板，大家可以看啊，这是工厂出厂的切边，这边是我切的，几乎可以和工厂出厂的状态媲美。这就是我希望的结果，完完全全达到了。可能有的朋友问你为什么不用锯拉呢？电锯很快的。电锯当然可以拉，但是你知道电锯拉起来，把这个东西切得粉碎了，然后飘的到处都是，比较污染，而且显然对健康也不会有好处。说用刀拉呢，没有任何血沫飞出来哈，
切割的非常整齐，所以这要是能刀剌的话，我认为刀剌的这个效果会更好，要比电锯那个要好得多。我要切割一个大张的胶合板，作为我这个车的地板的subfloor，first subfloor 就是在最顶层下边的那一层，主要是承重的。这就是我要切的胶合板。还不错，这个边缘基本上还是不错的。